見守ってくださっていた方々が大勢いらっしゃいますので、申し訳ないと思ってますし、我々もものすごく悔しいです。はい。すいません。大家好，我是基德。隔了2年半的日本新火箭 H3 首飞失败，这大家都不知道吧？这火箭啊，光首飞就首2次。第一次是今年2月17号，火箭刚点火没几秒，助推器都没点呢，电气系统就自检异常，新一级紧急关机，尬在原地。这波没飞也没炸呀，最多算发射终止吧，我觉得。但日本共同社记者脑子一抽，逮着 H3 抓总冈田一顿怼，非说这就是发射失败。冈田呢也是惨，整个航天局一起憋的火，出事只派他背锅。发布会一开就2小时，腿都坐麻了，还被记者狂喷，这不欺负老实人吗？冈田气的话都说不清，眼泪一颗一颗往外冒。很快啊，又到了3月7号 ，H3 又首飞，这次倒是飞起来了。直播间弹幕喜气洋洋，提前开香槟，还有日本共同社赶紧道歉。结果没飞多久，电气系统又自检异常，这次不是1级了，2级发动机点不着，火箭被迫自毁，一头冲向太平洋，日本航天梦碎大海。这不啊，共同社代记者终于求锤得锤，心愿达成。这下不止冈田匡史，日本网友、日本航天局、H3 开发商三菱重工的骨架都得给他深鞠一躬，甚至日本首相岸田文雄都亲自发推道歉，牌面拉满。而且岸田文雄发推不光道歉了，还下令马上成立专案组查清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国家最高领导人公开问责，这锅也太大。不过还没等专案组动手，有日本民科大师就一手接锅，隔着大海扣到中国超能力部队头上，说这一波啊肯定是中国人搞鬼，不然帝国最强火箭怎么会败呀？吃瓜吃到自己头上，我是没想到的。说到日本航天啊 ，H3 发射的时候，想起来我还刷到好几个日本火箭全世界最好，中韩都造不出来这样的弹幕。结果这帮民粹当场遭遇火箭坠海，光速打脸。然后那天还有中国网友扒出了10多年前的帖子，什么日本已经成为世界第2航天大国，什么日本人好厉害呀，中国只会瞎吹，还扒出19年的评论 ，H3 马上首飞，长征5号快不行了 ，H3 发动机技术甩中国一条街等等，气氛非常欢乐，节目效果拉满。那么先是抓总被搞哭，航天局集体谢罪，然后是首相公开问责，甩锅中国气功大师，最后中文互联网挖粪打脸啊，几件事串起来就让人很疑惑呀，日本的这个 H3 火箭到底是什么路数？它的首飞失败杀伤力真有这么大吗？搞得日本航天头都抬不起来吗？为什么以前那么多人吹日本航天世界第2呢？它到底是什么水平？又为什么打脸？欢迎收看《世界航天巡礼》第2期。H3 首飞失败这事啊，说白了就是一根铁签穿了3块肉，把日本航天架在火上烤，简称一串3吃。第1块肉是日本航天计划，你看啊，大部分发射都准备用 H3，这下好了，全部都要往后延。那些必须在固定时间窗口发射的就惨了嘛，比如明年必须发射的火星探索项目 MM-X， 那怎么办？只能让别的国家帮忙了呀。订单本就不富裕的日本火箭，只能眼睁睁的看着到嘴的肉流走。那能不能用其他火箭呢？除了 H3， 日本现役只剩下2根，艾普斯龙和 HRA， 但艾普斯龙呢比 H3 还惨，去年就发射失败，到现在还没处理好后事，然后今年准备发射一个升级版本，看目前这样子不搞炸就烧高香了。再说了，艾普斯龙是固体火箭，运载能力差 H3 一大截，就算首飞没问题，以后也就是个小平替，干不了大事情。所以现在全村的希望就只剩 H2A， 这是 H3 他爹。但我仔细一查，还是有问题。这次 H3 发射失败，主要是因为2级火箭发动机 HE5B3 没有点着，那这个发动机又是从 H2A 的2级发动机 HE5B2 升级的，都是三菱重工出品。所以如果这次 H3 失败不是单纯的电气系统故障的话，那搞不好也会拖爸爸下水。果然啊，这期视频稿子写完之后，我特意看了一眼 ，H2A 也要跟着整改。最近2次发射，一次将从5月份延到8月份，一次将从6月延到12月。至此，日本现役火箭 H3、艾普斯龙、H2A 全员摆烂，大日本帝国竟无一件可用。但凡后面再出点问题，日本只能含泪告别2023，成为最早备战2024赛季的航天队啊！这不影响我们东亚赛区吗？OK， 被放在火上烤的第2块肉是日本商业航天。为什么日本后面几年都要用 H3 完全替代 H2A 啊？除了它运力大以外，关键就便宜，发射成本只有 H2A 的一半，50亿日元，换算过去3800万刀，甚至比猎鹰9的官方报价还便宜。但是咱别光喝酒还要吃菜啊，人家 SpaceX 这么多年降下来的成本，你日本人真能憋个大招就结束战斗吗？ H3 的前期研发制造拢共烧了2000亿，想要把发射成本看到50亿这个目标价，就得多发狂发。但是以日本航天每年个位数的发射需求啊，这刀怕不是要砍在自己手上，所以唯一办法就是拿到国际上的商业发射单子。2014年 H3 立项的时候，猎鹰9还没有复用，中国航天又被美国拦在国际商发市场之外，所以 H3 只要造出来就有大把金主买单。但是 H3 造着造着，猎鹰9回收复用了，坊间传言复用成本已经降到1500万刀，这你 H3 怎么抢得过？属于是还没出生，满月蛋糕就被朋友抢光了。当然了，3800万刀这个价也不算太贵啊，加上很多卫星本身比火箭还值钱，只要你能稳稳把货送上天，也还是有金主愿意买单的。
但现在你首飞入海，那人家就有点害怕了。最骚的是 H3 年轻气盛，首飞带的还不是便宜的载荷，而是比自己金贵5、6倍，造价282亿日元的大地3号卫星，等于2个宝贝加一起，日本航天局这波亏了330亿，亏麻。我又顺手查了一下 H3 日后计划要发的大地4号卫星，更贵，造价320亿日元，再失败，前期成本就会飙到2700亿，玩的就是心跳。写到这里的时候，我还看到国内一张公开的采购单图，一发长征3号乙竟然只要2.6亿人民币，换算过去价格跟 H3 一样3800万刀，都比一手猎鹰9便宜2000万。你要知道，长3乙是1996年出生的火箭，年纪比很多农夫小姐都大 ，GTO 运力还跟复用猎鹰9是一样的，都是5.5吨。可想而知，如果没有美国的禁运和沃尔夫条款，中国航天会多有钱。扯远了，继续考第3块肉，日本自卫队。跟 H3 一起殉情的大地3号卫星它除了看得更清楚，可以拍拍海啸、防洪水，上面还有日本防卫省的双波段红外传感器，专门用来搞军事侦察比如监测朝鲜的弹道导弹。如果大家对军事感兴趣就会发现这2年不光中美吵得凶，朝鲜跟美日韩吵得更凶，动不动就联合军演动不动就试射弹道导弹。去年1年朝鲜试射了差不多90颗导弹，历史最多，靶子不在日本左边就在日本右边，搞得日本防空警报过节一样10天半月响一次。比如去年10月4号，一枚短程弹道导弹直接从日本头顶飞过去，最高只有50千米。前段时间，韩国总统跑到东京跟日本首相抱团的当天呢，朝鲜又试射了一颗洲际导弹。台湾航天那期我们说过，弹道导弹只要往下落，速度轻轻松松飙到高超音速，根本拦不住。最好就是在它往上飞的时候，及时发现把它打下来。现在好了，大地3号卫星带着双波段红外传感器，跟着 H3 火箭一起击击，这下不光日本急得自己拍大腿，美国也急得直拍日本大腿。OK， 总而言之就是 H3 的2次首飞失败，表面上看是一枚火箭坠海，但实际上相当于你高考没带笔，而隔壁中国、印度都开始做题，甚至窗外的韩国路过都对你叫了2声你说你急不急？接下来第2个问题，日本航天什么水平？为什么以前那么多人吹它，又为什么被打脸？我跟你们讲，日本搞航天就2字，又细又精。有多细？先看尺寸，这是日本最早火箭，直径1.8厘米，长23厘米，重200克，正宗串联猴。这是日本登月机器人 Sora Q， 只有巴掌这么大，不知道还以为是哪部动漫周边。这是日本深空探测主要目的地小行星四川，长540米，宽300米，小行星龙宫直径1000米。未来还计划把采矿车开到火星的卫星火卫1。除了尺寸，日本的航天任务也细，它都是单个项目，造个航天器打一发出去就结束，没有像中国载人航天这样的全链路系统大工程。当然，日本航天细归细，你不能说它技术不行，因为人家就主攻那几个领域人力物力集中，又不是没钱，不精不行。所以过去那么多人吹也都是吹的那些专精领域。有哪些呢？首先当然是目前日本航天最拿得出手、全球独一档的小行星采矿任务，而且一完成就2次，一次太心酸太励志，一次发现太前沿太重要。对日本国内的宣传效果，不说比肩斯普特尼克，怎么也是阿波罗吧。稍微展开一下，第一架矿车是跑到四川小行星的隼鸟1号，2003年上天，一飞飞7年。刚开始上天就流年不利，遇到观测史上最大X28级太阳耀斑，太阳能电池差点积极，然后飞着调整姿态的3个腿又瘸2个，采样的时候燃料还泄漏，通信中断了1个月，差点失联，最后总算是一瘸一拐回家。尴尬的是，日本航天局最后把返回舱拿到手上一看说好的矿呢，这啥也没有。还好有人比较细用显微镜又检查了一遍，终于发现舱壁上有直径像头发丝那么细的灰尘，仔细数出来1500克，壮士出征，一波三折，四处碰壁，披荆斩棘，终于得胜，拖着残剑断臂荣归故里，再入国家史册。第2架矿车隼鸟2号倒是顺风顺水，比隼鸟1号少花了1年，带回了原计划重量54倍的矿。比起隼鸟1号人类第一次太空采矿的头衔，隼鸟2号的发现更劲爆。科学家在样本里发现了20种氨基酸，还发现了含有机物的碳酸水，可以帮助幼年人类解开自己妈妈说的还是垃圾堆里捡来的终极问题。这2次任务也让日本航天坐稳太空采矿这个专精领域的铁王座，一时圈粉无数。但话又说回来因为这就说日本航天技术世界第2仍然勉强。无论怎么说，航天的王冠始终是载人。而在隼鸟首飞的同一年，杨利伟已经替中国航天触碰到了这顶王冠。体现日本航天水平的第2个专精领域是氢氧发动机，这是国内外氢氧发动机对照表。从真空比冲上看，日本氢氧火箭发动机真空比冲接近450秒，跟美国 SLS 半人马座、苏联能源号一个水平。从真空推力看，比 H3 发动机更大的只有再射2发就退役的德尔塔4重型334吨氢氧发动机，以及航天飞机和 SLS 上的209吨氢氧发动机。所以从技术水平看，日本氢氧火箭发动机确实是世界第一档。再看一眼中国呢，推力最大的是用在长5上的 YF77 70吨，只有猎鹰9的1半。单看这一项，咱们确实没有人家强。这也是前些年一些人吹日本航天世界第2，甚至拉踩中国最大的点。尤其是2017年7月2号，长征5号遥2火箭发射失败开始，中间2018年4月16号，国防科工局确定是 YF77 氢氧发动机问题。3、2、1，点火！
一直到2019年12月27号长五遥3火箭复飞成功的这2年半时间，遍地都在吹日本航天，把中国航天变得什么都不是，变到骨子里。所以啊，现在 H3 火箭突然这么一拉胯，反弹才会这么凶。而且呢 ，H3 就算日本造出来了，成功发射，话说回来，它的性价比也只能勉强追上95后的长3乙，最大运载能力也只有长5的一半，跟长征7号甲一个水平。其次，中国轻氧发动机呢也不是原地踏步，在 YF77的基础上，真空比冲453秒，220 TFG 的补燃循环氢氧发动机已经在路上。日本航天专精氢氧一个方向，便宜的液氧煤油和代表可复用未来的液氧甲烷发动机它都没有，而中国航天却是全面开花，不仅氢氧在追，其他各门类也没有落下啊，这是我们可以反驳的点。稿子写到这里，我又刷到中国民营的液氧煤油火箭天龙2号首飞成功的新闻，这更给我一种预感，在越来越卷的商业航天时代，日本航天别说跟中国比，能不掉队就不错了。小结，日本航天特色就是细啊，看着细，做的项目也细，同时它又很精，在太空采矿和氢氧发动机领域确实能做到世界第一档，但它太过专精，技术不全，很难独立搞庞大复杂的航天系统工程，只押宝氢氧火箭呢也有掉队风险，最终可能成为新一轮航天黄金时代的背景板。OK， 讲到这里基本差不多了。就算是航天小白，我想现在对日本航天的水平有了大概了解。其实原本啊，我还想继续具体写日本氢氧技术为什么这么强，讲讲美国对日本航天的帮助和限制，朝鲜导弹怎么帮日本航天脱困，日本航天的军事化到了哪一步，这个曾经犯下战争罪行的国家可能有多危险啊！但写到这里的时候已经凌晨1点，肚子饿得有点顶不住，我就去工作室隔壁烧烤摊整了点夜宵。买好烧烤往回走的路上，我不自觉抬头往天上瞄了几眼，天上辉煌辉煌的，什么都看不到。这时候我就想，刚被天龙2号送上去的那颗卫星现在在哪个位置？它是怎么跟太阳同步的？500千米轨道到底有多高？从那个高度往下看爽不爽？爽不爽不知道，但我突然又想起航天上很出名的总观效应，大意就是宇航员第一次身处宇宙，俯身看向地球的时候，心里不由自主就会骂上两句：哎，人类真傻逼，为什么要分那么多国界，天天吵来吵去，打来打去呢？真他妈无聊。当我又坐回电脑前，再一瞥后面的大纲和资料，真他妈无聊，还写什么呀？回家睡觉，下期见，拜拜。